猫咪教你做蛋黄的长裙，蛋黄的长裙，蓬松的头发，牵着我的手看最新展出的油画。无人的街道，在空荡的家里，就只剩我一个人开狂欢的 party。刚开始养猫之前，卖家告诉我猫咪是不怎么掉毛的。自从养了猫以后，我才知道这掉毛量叫做不掉毛，一年365天真的是走哪儿掉哪儿。多宝，看看你的掉毛啊，给你戴上来。放假第一天，第二天，第三天，第四天，第五天，第六天，假期最后一天，吃了那么多，该喝西北风减肥了。放假第一天，第二天，第三天，第四天，第五天，第六天，假期最后一天，吃了那么多，该喝西北风减肥了。